应该是上面的、哦、上面滑下来，黄色土石瞬间崩落，道路布满泥土，一旁的路灯杆当场断成两截。你那边对吼，啊，听到拢坐落来看下就是，对下那个撸落来，每边啊落雨落久吼，加拢个土石流，啊，整一条都个踩土石流下下啊，变落来，整一条拢断去。路灯灯罩全都破裂，路灯拦腰折断，横躺在楼梯间，居民要进去只能暂时爬过去。这条路应该是说时间久了土石都有松动啊，所以崩的地方都是不一定的。对，有时候比较前面中段，这次崩的地方是属于比较上段的部分。高十公尺的山壁，岩壁土石松动，直接滑落，当场砸中旁边的路灯灯杆和民宅的雨遮。就是顶头吼，顶头遐最后是顶头含顶头遐遐烂土煞中青啦，无你啊落雨就溜落溜落来，落雨就溜落来对啦。无辜的路灯杆当场断成两截，但居民说，只要遇到大雨，土石就会崩落。基隆市议员郑文婷、庄荣清第一时间抵达现场，联系市府单位紧急处理。这个地方其实土石滑落了好几次啊，那这一次是比较严重，造成这个路灯整个倾倒下来。那还好是这个地方现在刚好没有人车出入，要不然恐怕会造成其他的一个危险啊。那事实上在这个地方，如果未来要把这个路灯再把它回复的话，我们会建议是不是在附近比较安全的地方再重新安置这的路灯。那另外就是我们希望市政府，建议市政府就是说，类似像这种有边坡的紧邻社区，这种边坡一定要装设一些感应的这个感应器哈 sensor 去了解说那个土石松动的情况，提早预做准备。这一盏路灯就直接悬挂在我们另外一个电线杆那边，我想在结构方面可能会比较安全。那如果未来碰到下雨，那可能如果这边有路灯，应该就比较有危险。那如果未来路灯设在这个电线杆上面，可能会比较安全。那科长有提到，可能一天之内他就会把那个电线杆设置在那边。幸运的是，土石滑落当下没有行人经过。市府单位到场，先进行土石清理，再进行后续的边坡维护工作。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。